和老伴明明自己也有7个女儿，却从小把7个侄子放在心尖上头，只因在那一声声又是赔钱货的影响中，他和老伴都被洗脑了，不仅事事都要女儿让步，还常常让女儿拿钱出来办侄子们的事，给了钱才是好女儿，甚至连粽子要吃甜的还是咸的，也是优先考虑侄子们。后来女儿们或死或失踪，他们就被侄子怂恿着出去赚钱。那时候他们年近40，没有文化，一辈子种地的农民，只能卖早点、扛大包、送煤气，每天天不亮就起来干活，一直干到60岁。年轻时候透支的体力全部变成了疾病，到了该侄子们孝顺他们夫妻的时候，好几个却是连面都见不上。好不容易见着3侄子，可3侄子一见面就是哭穷，说家里穷根本没有地方，但其实他住的房子就有150平，就连他们家的狗都有单独的房间。要知道那个房子，他们夫妻出了1多半的钱，最后来到农村老家首富的5侄子。这一次宋家云夫妻终于进了门，只是没能进客厅，而是被丢去了5侄子家后院的猪圈里。你们把我哥哥弟弟都供养出去了，却让我活在农村，你们从来都没有看得起我，我凭什么让你们好过？不是的，是因为你不肯学习，不肯吃苦，不愿意出门啊。但5侄子没等他说完话，就重重的一脚踹在他胸口。看着5侄子狰狞的脸，夏安石痛苦的咳嗽，然后无助绝望的咽了气。宋家云那时候连哭的力气都没有，他的心里只剩下无尽的悔恨。老头子，如果有来生，咱们一定要向女儿赎罪，一定要让他们成为娇花。宋家云和夏安石就这样死在了2000年年30的猪圈里。在睁眼，他们重生回到了25年前。夏安石一把抱住宋家云，呜呜就开始哭了。云妹，我们没死，没死。宋家云猛地想起前世也有这么一出，他本来就中暑难受，但婆婆非逼着他出去上工，7侄子美其名曰送他，就在路过河边的时候，趁他不备把他推下了河。夏安石不会水，但还是毫不犹豫地跳下去救他。2个人爬上岸，昏迷了一下午。等他们回家的时候，他们的大女儿大妞被摸进他们家的山里汉子糟蹋了。16岁如花一样的女儿不得不嫁给那汉子，那汉子粗鲁暴虐，大妞最后是被他活活打死的。大妞！宋家云和夏安石眸底同时迸发出狰狞的恨意，夏安石手指都在颤抖，他深吸了一口气，踉跄起身，拎着锄头就往家里跑。快来人啊，快来人啊！夏家人伙同外人要祸害我大女儿。奶，你救救我！这个人是谁？我不要跟他上炕。夏大妞，我告诉你，你今儿上也得上，不上也得上。现在就给我进去，好好伺候你男人，伺候的好彩礼还能多10块钱。老太太说的唾沫横飞，夏大妞身后那个一脸横肉的男人笑得猥琐，目光像条毒蛇一样，一寸一寸的从夏大妞年轻的脸上向下。我靠你祖宗！夏安石嘶吼一声，抡着锄头狠狠地砸了过去。他的脑子里浮现出大妞死时候的样子，疯狂抡着锄头就砸。男人吓得惨叫不止，在院子里疯狂逃窜。另一边，宋家云也疯了，他冲到夏老太太面前。夏老太太没见过这样的宋家云，虽然被惊吓一瞬，但她早拿捏了宋家云前半生，现在只是卖掉一个女儿罢了。反正宋家云还有6个赔钱货，不算大事。青云啊，娘给大妞找了个好婆家，彩礼给50块，足够给你大侄子教学。宋家云一巴掌狠狠地抽在了夏老太太的脸上。夏子轩他爹妈死绝了吗？他上不上学关我屁事！你们凭什么这么作践我的女儿？闻声赶来的大队长大喊一声，几个大娘婶子这才猛地回神。5、6个干惯了农活的妇人，费了9牛2虎之力，才把宋家云拉开。夏老太太好一会才喘上来这口气，她哇的一声哭出来。不过是个赔钱货，我卖了就卖了，你这是要造反啊！宋家云，我这就让老三休了你，你滚出我们夏家！宋家云冷笑出声，正按着他的大娘婶子们都被吓得打了一个哆嗦。他们咋觉得今天的宋家云像是鬼上身了？这夏老太太也真是的，大妞那孩子多勤劳啊，就是要嫁人也得好好的给说给人家。是啊，平时夏老三一家人都勤勤恳恳的干活，却被这么欺负。这么多年伺候着大伯二伯一家，他大伯二伯家难不成还跟地主似的要丫鬟伺候啊？你还真别说，那夏家7小子不是常说吗？他们7兄弟各有一个丫鬟伺候，以后还要把自己的丫鬟卖了给自己娶媳妇儿。村民们七嘴八舌议论纷纷，虽然都是事实，但这些话要是传出去，对他这个大队长来说，那可是致命打击。在这个年代，有一点搞不好会断送他的前途的。都别瞎说，想去上学习班是不是？村民们这才急忙闭嘴。学习班那可不是人待的地方。夏老太太，是不是你要把孙女卖了？大队长，我们夏家养了他这么多年，现在卖了他，给我孙子换学费，那是理所应当，谁都管不着。夏老太太说着从地上爬起来。夏安石这会也扔了手里的锄头，他狠狠地踹了一脚被村民按住的前世大女婿李武，接着迎上自己老娘的目光，冷笑着开口：大队长，帮我报公安，有人贩子公然买卖人口，还有人违背妇女意愿，要欺负妇女。面对这种违法犯罪的行为，大队长准备怎么处理？大队长闻言冷汗直流，这话说的他有点慌。夏老太太也不可置信地看着夏安石：老
老三，你说啥？你要报公安抓你娘？我们是夏老太太找来的，说好了的，都是她答应我们的，找什么公安啊？他那2个被夏安石打跑的兄弟也跑回来了。就是啊，这是你们夏家的事，是你们夏家答应的，把孙女给我们大哥做媳妇，我们才来的。我们也不是没拿彩礼，再说我大哥也没成事，手都没碰到。夏安石冷冷地看着他们兄弟3，讲理，你们跟公安去讲吧，公安局是最公正的地方。要是公安说你们大哥无罪，我夏安石跪下来给他磕头道歉；要是公安说他有罪，他就去吃花生米。夏安石神色笃定，言语激烈。大队长是见过大风大浪的，很快冷静下来。他一边安抚夏安石2口子，一边对还在看热闹的众人吼道：都不去地里干活，是不想要公分了？再不走，所有人今天公分扣1半。大队长话音刚落，大家呼啦啦的立刻往地里跑。这年头虽然八卦勾人，但是公分更重要。人走的差不多后，夏老头和老大夏建国、老二夏志强才带着自家媳妇和儿子们赶了回来。刚回到家，就看到院子里狼狈的夏老太太，还有被打得鼻青脸肿的李武兄弟几个，顿时就懵了。夏老三，你疯了！可夏安石夫妇早就变得不再懦弱。夏安石一把攥住大哥的手，宋佳云也趁机一掌直接扇在大伯脸上。而赵美兰看到丈夫吃了嘴巴子，当即扑过来就要打宋佳云，也被宋佳云一脚直接踹倒在地。夏安石，你就眼睁睁看着你媳妇欺负你大哥大嫂。夏安石一把甩开夏建国，夏建国踉跄几步倒在自己大儿子面前，夏子轩急忙扶住他，他眸子里闪过凶狠的光，但一瞬间就收敛了起来。夏子轩已经17岁了，是他们向阳村唯一一个考上高中的。原本爷奶计划卖婴儿车的钱和夏大妞的彩礼刚好缴学费，怎么也没想到三叔三婶会忽然变了脸。夏子轩眸光一转，走到宋佳云面前：三婶，爷奶爹娘都是为了我，你要是生气就打我吧，我一个碗。宋佳云早就知道这个虚伪的大侄子要说些什么言不由衷的话，前世就被赵美兰嘲讽说生不来儿子，是因为他对男孩不够好，各种误导他对侄子们加倍疼爱。慢慢的，在宋佳云心里，大侄子夏子轩成了顶顶重要的存在，莫说是打，就是重话都不曾说过一句。后来夏大妞被李武强要了身子，夏子轩则是虚情假意道歉，好像很懂事的说都是为了他上学，爷爷奶奶才会想着给大妞相看，要是三婶心里不舒服就打他出气。而宋佳云只是心疼的说都是大妞的命。短短6个字，大妞眸子里的光变成了绝望。一个16岁的少女被一个30多岁的老男人强要了身子，事后爷奶、伯伯、伯娘、堂兄弟要把她卖掉，亲生父母却也无能的让她认命。想到这，宋佳云一巴掌狠狠地抽在自己脸上，接着又一巴掌抽在夏安石脸上。他们这对父母该打啊！夏大妞面对这做梦都不敢想的场景，一把抱住宋佳云：爹娘。以前他不敢跟爹娘亲近，觉得爹娘眼里只有堂兄弟，根本没有他们姐妹。一旁的夏安石抹了一把眼泪，他明白自己媳妇的意思。大妞，爹娘该打，是我们对不起你们姐妹几个。这一刻，夏老头也被夏安石那股子凶狠劲给镇住了。老三，有什么话咱们好好说。没什么好说的，报公安，让公安解决。老三啊，叔单独跟你说2句话。大队长见状，赶紧上前搀住夏安石的胳膊，拉着他一起进到里屋。屋外，赵美兰看着脸肿的大儿子心疼不已，夏老太太也心疼大孙子，但没人敢对宋佳云动手或骂他，毕竟真的报公安可能有严重后果。只有夏子轩此刻仍然不识好歹，他心里笃定宋佳云只是一时气愤，毕竟每次只要他哭，宋佳云就会立刻心软。他泪眼汪汪看着宋佳云：婶子，要是打我能让你出气放过奶奶的话，你就再打我几下。一旁的夏大妞紧紧攥着衣角，担心母亲又会退让。子轩，你过来，三婶有话问你。闻言，夏老太太眼里满是骄傲的看着大孙子，还得是他大孙子，几句话就让宋青云妥协了。赵美兰则是眸光冷冷的看着宋佳云，哼，说到底还不是一个生不出儿子的废物，这就软了。就连夏大妞呼吸都开始打颤，又要来了吗？这一次还是跟之前一样吗？孙子辈里，老二夏子睿15岁，老三夏子恒15岁，老四夏子晨13岁，老五夏子涵7岁，老六夏子浩6岁，老七夏子谦5岁。老大、老二、老五和老七都是大伯家的儿子，老三、老四和老六是二伯家的儿子。而娘亲最疼的就是大堂哥夏子轩。子轩，你说的是真的吗？我真的可以再打你吗？三婶，只要你愿意，就是打断我的腿都行。夏子轩看着宋佳云那温柔的眉眼，知道他是真的心软了。哎，老三媳妇，这件事我们说到底都是为了子轩，要是打他你能消气你就打，我夏建国一口唾沫一个钉。爹，您说呢？孩子有孝心，我不管。众人都以为宋佳云还是习惯了疼爱大侄子，谁知下一秒，宋佳云却拿出纸笔让夏子轩立下字据，不仅要写清楚是为了缴学费把大妞卖彩礼钱，就连为了赔罪被打断腿也不追责都得写上。可夏子轩却愣住了，担心这要是真写了，万一宋佳云真打他咋办？眼看夏子轩有些犹豫，宋佳云又开口道：我要看看你的决心，你要是连这点决心都没有，那就是骗我，这样只能让我更生气，那就只能报公安了。我听说要是你奶有了案底，以后你们谁想当兵都当不了的。
一直默不作声的二房这回终于意识到这件事还会牵扯到他们，因为夏子晨做梦都想去当兵。大哥，我看你还是写了吧，三婶她就是要你一个态度。想到以后上学还需要夏家全力托举，这个时候得罪所有的家人肯定是不明智的。夏子轩抬手擦了一把眼泪，为了不报公安，为了四弟当兵，为了三婶消气，我写。夏子轩咬咬牙，把事情的前因后果写得清清楚楚，不仅摁上了自己的指纹，还让在场的人都按上手印。宋佳云看着送到自己手里的字据，唇角压不住上扬。不错，子轩，三婶看到了你的决心。夏子轩正得意的要说话，谁知宋佳云忽然猛地抡起了锄头，恶狠狠地朝着他的小腿砸了下去。夏大妞被这忽然的一幕惊呆了，他娘竟然真的打断了夏子轩的腿，那可是他最疼爱的大侄子。强烈的疼痛感让夏子轩大脑一片空白，他被一向疼爱他的三婶亲手打断了腿，在场的夏家人也全都懵了。赵美兰第一个回过神，她嗷一嗓子就扑了过去。子轩，子轩啊！可这没轻没重的一抱，又疼的夏子轩惨叫声都劈了叉。贱人，你怎么敢？夏建国猛地扑过来就要打宋佳云，宋佳云抡起手里的锄头，毫不犹豫地砸了过去。你这是要造？夏老太太气得全身都在哆嗦，但造反两个字是怎么都不敢全说出口。宋佳云目光冷冷地从他们的脸上一个一个扫过，不会这么快就忘了字句吧？那个怎么能当真？呵，我就当真了，反正你们手印也按了。而宋佳云的话令众人哑口无言，却让一旁的大妞瞬间止不住泪崩。长这么大，爹娘终于为他撑腰了。这时大队长和夏安石走出来，看都没看一眼躺在地上惨叫的夏子轩，正准备把商量的结果告诉大家。赵美兰疯了般指着夏子轩，希望大队长能做主。可在听完事情的缘由后，大队长嫌弃地推开赵美兰。孩子为了表孝心还写了字据，既然是你们自愿，有什么好说的？我把我和老三商量的结果跟你们说一下，老三要分家。听到老三要分家，夏家众人瞬间又炸开了锅。但为了家里的脏活累活继续有人干，夏老太不想轻易放下安石一家走。老三啊，今天的事是娘做的不对，你再想想，你一个儿子也没有，以后养老还不是得靠你几个侄子？别在这说胡话了，我夏安石这辈子就7个女儿养。我会努力干活赚工分养我爹娘。宋佳云明白夏安石的意思，我们一家可以什么都不要，包括房子，但以后与老人的生老病死、婚丧嫁娶无关。要是想正常分家不断亲也行，除了房子和猪归我们，500斤粮食要165斤出来。断亲？宋佳云刚一提到钱，夏老太就眼神坚定地打断：你们全家搬走，除了你们屋里的东西，啥都不能拿。今天开始，咱们就是2家人，亲戚都不算。就这样，大队长很快便写好了分家断亲的文书，写明了夏安石一家只带走自己的东西和公分，并且夏安石家和夏老头一大家子再无瓜葛。看着夏安石和宋佳云按下手印，夏老头满脸愁容。这事咋闹成这样了？老三，既然没什么事，你们就走吧。夏老太太冷冷说道，她倒要看看老三一家还能住哪。我一会让人去山脚下把你家几个丫头喊回来，你们先收拾一下东西，村委会那个板车借你们用。大队长说好了，我们租韩猎户那个院子。听到韩猎户的院子，夏老头心里盘算着，老三这一家他不能轻易放手，走之前也要让老三心里头惦记这个家里。他眼里满是金光，却装作哽咽道：老三啊，那韩猎户家的房子听说还闹鬼呢。自从韩猎户死后，他大哥大嫂搬进去住了一阵就疯了，爹心疼你。村子里人人都知道韩猎户家闹鬼，没人敢打那房子的主意。但夏安石和宋佳云却知道，韩猎户家之所以闹鬼，根本就是人为因素。老三啊，怎么这点委屈你们就不愿意了？那韩猎户家的房子听说还闹鬼呢，爹心疼你。你心疼我，就把你的私房钱给我吧。啥私房钱？我哪里有什么私房钱？藏在咱们家鸡圈里的那个破盒子，猪圈那个木头桩子，还有……老三，天不早了，你们快走吧。夏老头转身就往鸡圈跑，他怕他的私房钱丢了，那可是他辛辛苦苦攒的，准备给村委照寡妇的。夏安石冷漠地收回目光，就这么带着一大家子住进韩猎户的院子。村民都说闹鬼的屋子，他却带着7个女儿住进去，先把院子里的杂草清除干净，再招呼孩子们把东西搬到院子，完事还和丈夫修缮一下屋顶。云妹，还需要啥？我去找大队长叔想办法。你去吧，厨房里的东西都没有，你看看能不能想办法买点，别舍不得花钱，咱们能花就能赚。好。娘，我们干什么？小五、小六，你们就在院子里捡捡柴火吧。好的，娘。小五和小六跑去了后院，一路上感觉这一切都像是做梦。小五姐，你掐我一下，我咋觉得像是在做梦呢？是啊，咱们还从老宅搬出来了，这大院子只有咱们一家人，再也不用受气了。两小只一人使劲掐了对方一下。疼死了，不是做梦。这
切都是真的。娘跟咱们说话真温柔啊，比对堂哥他们都温柔。小五小六哪里知道，爹爹娘亲重生归来，早已发誓不能像上一世那样被夏家人利用，却苦了自己的7个女儿，而他们还不知道爹爹此时正给他们 DIY 小礼物。云妹，这么大个院子的杂草你都弄好了，辛苦你了。这有啥？干一辈子了。话出口，2人都微微一愣，接着相视一笑。这些是我找大队长还有他家婶子买的，我交了1年的房租2块钱，加上这些东西七七八八的，一共花了10块钱，这是剩下的40，给你拿着。夏安石把钱递给宋佳云，拿起镰刀准备继续收拾院子。宋佳云看着忙碌的夏魏鹌鹑，脚弯了弯，他转身进了厨房准备做饭，没想到厨房已经被收拾得很干净了。要知道墙上的蜘蛛网的有3米高，可孩子们还是用棍子举着抹布给擦得干干净净。谁说女儿不好了？他们能做的事情一点也不比儿子少，还更细心。宋佳云越想越觉得闺女好，前世的自己就是眼盲心瞎。娘，好，都是好孩子，收拾好了就把这些杂物都弄到外面去。好的，娘。宋佳云做饭的功夫，夏安石已经用竹子做了9个竹碗、9双筷子，接着又砍了10几个杯子，还给小老七单独做了一个吃饭的小勺。宋佳云烧了一大锅的水，把这些餐具煮好，捞出来拎干。大妞带着妹妹们洗手吃饭了。好的，娘。看着每个人都有满满的一碗饭，大妞2妞小心翼翼地相互看了看，3妞4妞咽了咽口水，都没敢动。5妞6妞坐得笔直，也没敢动。小七年纪小，她眨巴着眼睛，不知道为啥姐姐们都不动，姐姐们不动，她也不动。怎么都不吃饭？干了一下午活不饿吗？娘，咱们这么吃，日子不过啦。要知道在老宅的时候，即使是最受宠的夏子轩，最多也就是吃半干的饭。大妞，以后没有老宅那些人拖累咱们就是要吃香的喝辣的。不光要吃好喝好，爹娘还会送你们去读书。读书在姐妹几个的印象里，那可是伯伯家里7个男孩才能做的事，几个孩子心里甜滋滋的。吃完晚饭后又都抢着干活。大妞，妹妹们也是心疼你，你就先休息一会，等夏娘有事要说。好，娘。大妞乖巧的找了地方坐下。夏大妞很聪明，她知道这个院里有4个房间，之前在老宅的时候，他们家9个人睡在一铺炕上的。娘要说的是，应该是给大家安排房间休息，为了家人能休息好，夏安石特意请了老根叔他们来装大门，原先的大门早已破旧不堪。这个院子虽然离村子里远了点，位置是真不错。是啊，院子大，种点菜养鸡也方便，可惜就是闹鬼。胡子刚一提到闹鬼，就被柱子制止，以为夏安石一家走投无路才来冒险，但夏安石他们知道这里闹鬼是有人刻意而为。胡子没事，不用介意，我们对韩家没有恶意，也不会霸占房子，我们也会给韩家小子留一个房间，他要是回来了不想我们住在这，我们就尽快搬走。老三家考虑的算是周全的了，这个房子当年也是韩家小子让大队帮忙租的，老三家也是交了租金的。当年韩家本家人想要这个房子，可就是闹鬼的事情，韩老大夫妇住一阵差点疯了，咱们赶紧干完活回去吧，老三家也累了一天了。很快大门就换好了，夏安石严严实实的拴好了大门，接着招呼妻女进堂屋。咱们一共有4个卧房，我和你们爹一个房间，小七想跟大姐住，还要留一个屋子给你们韩家哥哥。我也跟大姐一起睡，我也跟大姐一起睡。那3妞4妞和我住小的那间房，那我们住中间那个屋，最大的那间留给韩家哥哥。行，你们把被褥先铺上，我去烧水，今晚每个人都要洗澡。安排好一切后，老夫老妻在厨房看着火。由于今天重生后的第一时间就回家解救大妞，这是他们重生之后第一次单独相处。云妹，上辈子是我糊涂，害了全家，咋就能都怪你？也怪我软弱耳根子软。他们的眼泪几乎同时落在了宋佳云带着的石头吊坠上，瞬间2人就被带到一个空间中。他们看见不远处有一个小仓库，他们轻轻地推开仓库门，里面是堆满的袋子、大米、面粉。没想到老天爷不仅给了他们重生的机会，竟然还附赠了金手指，心里别提有多爽。夫妻俩又是验了一会，空间可以储存东西，他们现在只能进入仓库，前面灰蒙蒙的那一片他们走不过去。最后2人根据前世听的那些看广告的免费小说的情节，得到他们这个空间应该是可以升级的结论。他们来不及多想，急忙退出空间，因为晚上还要迎接一位不速之客，现在得先烧水让孩子们洗澡休息。他利落的把热水舀到水桶里，又弄了一桶凉水。夏安石帮着把水拎到院子里，你先带着孩子们洗澡，我去河里洗。好。洗完澡，宋佳云让大妞2妞带着孩子们去睡觉，他自己开门站在门前。夏安石也很快在河里洗干净回来。这2天有空我再盖一个浴室，孩子们洗澡方便些。盖2个，咱们家孩子多。好，听你的。夫妻俩低声说着话，他们关上大门，但是没进去，他们在等一个人。晚上10点多，一个佝偻的身影缓缓地走了过来，那人小心翼翼地四处张望，走到院墙附近。老胡，你们，我们在等你。你们知道是我？我们知道是你。之前韩家人和那些惦记这个房子的人都是你赶走的。前世也是老胡一直在护着韩家的房子，他是被下放的，住在牛棚里。有一次老胡上山遇到了狼，是
韩烈户救了他。也正是因为那次，韩烈户才会被狼群记恨，后来遭到了狼群的报复。老胡心里觉得自己对不起韩烈户，力所能及的要保护他的家。他是学化学的，弄点有毒但是别人查不出来的东西太容易了，这就是韩烈户家闹鬼的真实原因。是我不允许任何人惦记韩烈户的房子，你们也一样。老胡，我们对你和这个房子都没有恶意，你也知道我们家的情况，我们也是走投无路了，我们只是想活着，暂时租住这里。以后韩家小子回来，只要他不愿意租，我们立刻搬走。看着夏安石夫妇的态度诚恳极了，老胡知道他们跟之前那些贪得无厌的人不一样。老三，我知道你们是好人，只要你们不霸占这个房子，我就不对你们动手，否则我对不起谁也不能对不起韩烈户。老胡，你放心，韩家的房子永远是韩家的。老胡想了想，最后点了点头。我暂时相信你们，我先回去了。韩家人知道你们来住，肯定要闹，我帮你们一把。谢谢你老胡，你的情谊我们记下了。老胡没说什么，转身就走了。夫妻俩看着他走远，才关好院门回到房间。你说老胡要做什么？我也不清楚啊，等明天就知道了。另一边，夏安石一家搬走后，晚上他们让老二媳妇头回下厨，把菜都烧糊了。你快别转了，转得我脑袋疼。你就知道对着我吼。现在老三一家走了，你看看咱们晚上吃的那是什么？这些年家里家外都是老三家的一把抓，老二家的从生了子恒就没进过厨房，能做好才怪。咱们这个家不能没有老三一家。夏安石那个养不熟的白眼狼，竟然为了大妞那个赔钱货，真的跟家里闹翻了。老头子，今天老三两口子是掉进河里，回来才性情大变。你说他们会不会被鬼上身了？你给我小点声。他让夏老太抽空回趟娘家，去找他村里的王婆子问问。不行就给点钱，让他过来看看，别不舍得花钱，啥都没有老三一家回来重要。我知道了，你放心。另一边，宋家云夫妇起了个大早，夏安石先是把水缸调满，再拿起镰刀锄头去后院翻地。宋家云去厨房准备早饭，看着灶台上的小葱和柿子，决定早饭做疙瘩汤给孩子们吃。他拿出小葱切成葱花，又切了2个字加重的柿子，接着热锅放油，放葱花爆锅，放入柿子丁翻炒出之后，简单调个味，等水开再放入提前和好的面糊。忙完这一切后，宋家云看到孩子们还在睡，便把换洗的衣服收拾放到盆里，跟夏安石打招呼后准备去河边洗。云妹，我记得仓库休息区有个洗衣机，你直接用洗衣机洗更快。好，我这就去看看。宋家云抱着脏衣服进了空间，快步走进仓库后面的休息区，用那台老式单缸洗衣机洗了所有衣物。出来时，顺便在休息室整理了许多旧衣物。这些衣服现在穿也不突兀，我都拿出来了，给孩子们改改也比穿补丁的衣服好。成，你先放咱们屋，孩子们要是问这衣服是哪来的，就说我晚上上山打猎跟人换的。而这时大妞他们起床了，看着还在滴水的衣服，大妞心里内疚到了极点。娘，我都算个大人了，怎么还能让娘给我洗衣服？傻孩子，娘怎么就不能给你们洗衣服了？只是你们的贴身小背心和内裤都得自己洗，还有袜子，这3个娘不帮忙。一会我带着妹妹们去河边洗。乖，带妹妹们去洗漱吧，咱们先吃饭。好的，娘。娘，这是啥呀？疙瘩汤，来，快吃吧。娘，是白面啊。以后咱们家的日子会越来越好的。娘，咱家哪里来的白面？几个孩子一脸的认真，7双纯真的眼睛看着宋家云，眸子里写满了信任。宋家云一时间有点不好意思糊弄自家孩子。这要感谢你们爹夜里上山打到了猎物，跟人换了粮食和一些旧衣服。哇，爹好厉害！这是咱们家的秘密，不能让别人知道。我们不说，谁都不说。姐妹几个兴高采烈的开始保证。吃饭吧，以后咱家的饭管饱。吃完饭，宋家云在房间改衣服，夏安石则是继续犁地。孩子们也很快就洗好了自己的衣服。你们也折腾了一身土，娘去烧水，一会你们也洗澡。吃完午饭，带你们去县城转转。娘，不用烧水，我们刚刚晒了水。宋家云开心的点点头。孩子们洗澡的功夫，他就做了手擀面，用剩下的鸡蛋打了卤汤。吃完午饭，每个人又都穿上了属于自己的小衬衫。夏安石也从大队拉来了牛车，宋家云给夏安石大米白面各20斤，自己也背起背篓，一家人就这么乘着牛车来到县城。第一站就直接去邮局打电话给韩烈户的儿子韩成武。我是韩成武。成武你好，我是夏安石。你找我有事吗？夏三叔。夏三叔这个称谓，韩成武也是回忆了一会才对上了夏安石这个名字。之前韩成武去山上找他爹迷路了，刚好遇见夏安石。这位夏三叔不仅把他带下山，还给分了半个窝头。韩成武记着夏安石的情，他爹那时候还叮嘱他，以后若是夏安石有难，能帮就帮一把。是这样的，成武，我跟家里分家了，大队长叔说你委托他出租你家院子，我就租下来了，还给你留了个房间，要是你回来娶媳妇，我们会尽快搬走。
三叔，你们住着就是了，租金也不用给了，我很少回去，你们住还能帮我看着房子。不，程武，你同意我们租你家，我们就很感激了。过年你要是回来，我把明年的直接给你；不回来的话，我还是给大队长叔。三叔都行的。那行，没别的事了，你要是有啥需要三叔的，就给三叔写信。好的，三叔。虽然只是寻常的关心话，却让韩成武心里浮上一抹异样的情绪。他忽然有点想念那个小院了。程武，方便给叔留个地址吗？叔也可以给你写信。夏安石寻思着可以给韩成武邮寄点吃的用的，这孩子现在也没有亲人了，他的韩家大伯二伯同样也是吸血鬼，这些都不算亲人。韩成武也没多想，直接把自己的地址报给夏安石，两个人又寒暄了2句，便挂断了电话。由于一行人太过张扬，夏安石只能自己一人去黑市。兄弟，肉咋卖？有票5毛，没票8毛。没票我要10斤。小伙子眼睛一亮，没想到来了一个大主顾，于是利落的称了10斤肉，又给了2个大骨头。大哥，这2个大骨头我送你的，你这背篓里是啥？我看看，能用我直接买了，咱们相互照顾生意。夏安石直接把自己的背篓放在案板上，看到品质这么好的米和面，小伙眼睛瞬间就亮起来，当即就买了夏安石带的所有米面。夏安石拿到钱和票就找妻女会合。另一边，宋佳云他们来到废品收购站，看门的大爷正在睡午觉，看见是一个女人带了一串孩子，便让他们自己进去找东西。谁知当他再次看到这一串孩子出现在眼前时，那最小的女娃娃手里竟然拿着糖三彩、鸡缸碗。小姑娘，这个盘子碗是你选的？哦，你是怎么选的呀？就觉得好看呀。哦，爷爷这有2个盘子，你选一个，爷爷送给你。爷爷，我不能随便要别人的东西。老爷子没想到小七竟然这么懂事，当即更喜欢了。不是随便要的，爷爷是盘子太多了，准备丢掉，你正好需要，这样不浪费。小七看了看2个表面上一模一样的盘子，毫不犹豫地选择左手边的这个。老爷子瞬间喜笑颜开，他就说能直接拿到糖三彩和鸡缸碗的小姑娘，绝对不是运气好。送你了，小姑娘，你叫什么名字呀？娘，我要回家。哎呀，好，钱放这里了，大爷，东西我们拿走了。哎，都怪我太着急了，把我的宝贝徒弟吓坏了。老爷子不甘放弃，转头又看向夏安石，我这还有个箱子挺不错的，来，我带你看看，喜欢便宜点给你。夏安石直接被老爷子拉进了院子里。娘，那个爷爷太热情了。宋佳云看出老爷子对小七很感兴趣，也不知道是福是祸。咱们拿东西都花钱买的，你们爹有分寸。收购站内，老爷子直接带着夏安石去看箱子。咋样？这个大箱子很实用的，放在家里装被褥、衣服都成。夏安石看这箱子空间这么大，确实能用上，确实是好东西。老爷子，多少钱？不要钱，我看你家小闺女好。我们不卖闺女。夏安石立刻正色说道，用警惕的目光看向老爷子。哎，胡说啥呢？我的意思是，我看她聪明又有天赋，我想收她做个徒弟。因为听到太多又是赔钱货这样的话，他和老伴从小特别疼爱7个侄子，却害得自己7个女儿没有一个活到30岁。等到该侄子们尽孝的时候，又一个个连面都见不上。可怜老天给了他们重活一世的机会。这一世，幡然醒悟的夫妻俩开始向女儿们赎罪。此刻，夏家人正上门讨要说法，因为宋佳云之前打断了大侄子夏子轩的腿。我命苦的子轩啊，好不容易考上了高中，他们竟然舍得打断子轩的腿，这是要害了子轩的一生。子轩的学费他们也不管，他们凭什么不管？这本来就是他们三叔三婶应该负的责任。我靠你祖宗！咋的，夏安石，你还真要把我们打死？不至于，但是有人在我家门口乱吠，轰走总是可以的。宋佳云抡起手里的棍子，直接就往赵美兰身上砸，后者被打得嗷嗷直叫。一旁的夏建国抬脚上来支援自己婆娘，没想到被夏安石一棍子狠狠砸在头上。夏老三，你疯了！夏老太见此情形，连忙伸手推开夏安石，不料却被他侧身躲过，结果重重扑到了地上。没天理啊！杀千刀的，连你娘你都敢动手，快来一道雷吧，劈死他！夏老太太，你自己扑过来，摔倒也是活该。见宋佳云发疯一般挥动棍子，夏老太一时愣住了，可很快他又指向夏子轩，并尖锐地指出：还有你夏子轩，你不会忘了你写的字据吧？你奶奶要卖我家大妞给你交学费，你还自愿让我打断你一条腿出气，且不追究责任。我告诉你们，字据上你们可是都按了手印的。宋佳云的强硬让夏子轩愣住了，他这才意识到为什么之前三婶一定要他写那张字据。一个夏老太太想要卖孙女，一个买家李武想要强上妇女，这分明就是摁了手印的认罪状。
大哥，咱们先走吧。这件事情说起来也确实是你家子轩答应的，老三他们不愿意，咱们也不能强求，咱们回去从长计议。夏志强夫妇并不在乎夏家大房的人会怎么样，但如果夏老太太有了案底，会影响他们家子辰当兵来撒泼打滚的队伍就这样开始往回走。夏安石这件事儿，我绝对不会这么轻易算了。不料夏建国刚放完狠话，脚下就踩到一个石子，随着咔嚓一声响，正巧绊到夏志强身上，后者胳膊直接摔脱臼了。最后两个人被送到了赤脚医生那里。最近3、5天都不能拎重物，不能干重活，短时间内也不能下地走路，必须要静养。兄弟俩怎么也想不到，今天不仅没能把任劳任怨的老三一家骗回来，还弄得他们一个没法独自走路，一个胳膊疼得动都不能动。现在夏家老宅的日子乱糟糟的。就在这天，夏家孙子辈的老五夏子涵也被赶上山摘野菜。都是三叔三婶不好，他们要是乖乖的让爷奶卖了大妞，哪里还能有这么多的破事？夏子轩刚来到山上，就看到不远处小五背着满满一篓子野菜，他顿时气不打一处来。夏小五，快松手！我告诉你，我要你的野菜，那是我看得起你。夏子涵，你放开我！不远处，宋佳云顺着小五呼喊声立刻赶过来，比他先到的是一根树棍。夏子涵，信不信我让我娘揍你？夏子涵本想说三婶不会打他，但是想到自己大哥的断腿，话还是咽了回去，就只是用力抓着背篓。可下一秒，他的三叔也拎着砍刀赶到。三叔，别杀我了，别杀我！夏子涵一路哭着跑回去，他真的被吓坏了。子涵，咋了这是？三叔要砍死我！又是夏老三。夏老三他怎么敢的？夏老太太一听也是瞬间来了精神，杀人可比那个什么买卖人口严重多了。听完夏子涵把自己要抢小五背篓的事说了一遍后，他当即决定要让夏安石知道自己不好欺负，即便不能送他去枪毙，也要他拿回字据并赔50块钱才行。而夏子涵甚至觉得自己没错，就要跟夏老太太一起去要个说法。然而稀里糊涂想占便宜三人组才刚走到门口，就听到身后响起一声怒喝：都给我回来！还嫌不够丢人的！当家的，我也是想给孩子讨个公道。公道？你讨什么公道？先不说子涵抢小五的背篓，对不对？就说老三砍子涵这件事，谁看见了？夏老太太觉得自己在孙子面前被骂得跟个孙子似的，心里不服气。那我们子涵不是人证吗？子涵的话谁能信？现在咱们两家关系这么僵硬，你们这么冲出去，除了被大队长骂一顿，被村里人说闲话，还能有啥用？夏老头气得真想敲开夏老太太的脑袋，看看里面除了水还有点啥。老头子，咱们就任由夏老三那个贱种欺负咱们家。你闭嘴！哪有亲娘说自己儿子是贱种的？察觉到夏老头正狠厉地瞪着自己，夏老太太急忙说句骂习惯了便闭不作声。以后不该说的话给我烂到肚子里。我知道了。面对夏老头的警告，夏老太太缩着脖子应了一声后，跟夏老头一起回了他们屋。一直在门口听动静的夏子睿听到了老两口的对话，他原本以为爷奶对三叔一家差，是因为三婶一直生女儿。想到这，夏子睿鬼使神差的猫着腰，小心地走到了夏老头和夏老太太的窗户这儿。老头子，夏老三那个贱那么欺负咱们家孙子们，咱们就这么算了。今天子涵跑回来了，万一下次哪个孩子没跑了，可咋办？早知道夏安石这么养不熟，当初还不如直接掐死了省心。不是咱们生的，就是靠不住。我说了不让你说，不让你说，嘴里没个把门的。村民都说闹鬼的屋子，他却带着7个女儿搬进去，先给14垄地种上各种蔬菜瓜果，再给女儿们盖起2个临时浴室，完事还打算去后山挖些花苗回来种上。等会我们要上山，你们想跟我们一起去，还是在家里面歇着？妹妹们都去的话，我也去。如果有不想去的，我就在家里陪他们。我们都想上山。好，先吃饭吧。从离开老宅后，每一天的日子都特别开心。其他姐妹也都是这种感觉。之前爷奶都说她们是赔钱货，不仅用各种理由让7姐妹少吃点饭，还千方百计令她们多干些活。为了给女儿们创造健康环境，夫妻俩就这么搬进村民不敢靠近的宅子。而韩猎户的院子其实并不是闹鬼，一直是学化学的老胡暗中制造的化学现象，为的就是赶跑对韩猎户遗产图谋不轨的人，这才让没有坏心思的宋佳云夫妇租住进去。宋佳云一脸疼惜地揉了揉小七的脑袋，她的头发明显枯黄稀疏，一看就是营养不够。等过2天我再去县里看看，买点麦乳精、奶粉回来，给孩子们补充一下营养。
多弄一点。我真的可以喝奶粉和麦乳精吗？我以前看见七堂哥喝过的，但是奶奶说这不是给女孩喝的，还不给我闻，说会被我闻臭的。小七哪里知道，爹爹娘亲重生归来，早已发誓不能像上一世那样被夏家人欺负利用，却苦了自己7个女儿。宋佳云现在跟女儿解释不了重生的事，听完小七的话，鼻子一酸，给他加了一块猪油渣。小七，以后咱们啥都有，他有的咱们有，他没有的咱们也有，不稀罕他的。不稀罕他的。夏安石看向自家傻乎乎、可爱唧唧的小七，想起前世对女儿们真的太过疏忽，竟没有问过一次女儿们喜欢吃什么。那是唯一一次小七进来跟他说想买好吃的。爹，可以买个汉堡给我吃吗？七妞，这挺贵的吧？你6堂哥就快要结婚了，爹还得凑5000块钱出来办这事。不贵的爹，我最近发现闲鱼有很多的省钱神券，汉堡炸鸡9块9就能买全套，真的特别省。吃喝玩乐，我先推荐闲鱼，闲鱼真的太神奇了。这么神奇，那爹等下看看去。可最后小七还是没吃到汉堡，因为宋安石转头就把这事抛到了脑后。想到这，宋安石真想给自己一巴掌。你们想吃什么东西可以告诉爹爹，爹爹去城里时顺便买回来。爹，我想吃猪油糖。我们都想吃猪油糖。好，爹去城里时给你们买回来。等吃完午饭，一家子便开始上山去。孩子们一到山上就蹦蹦哒哒去捡野菜、野果子。宋佳云就在附近挖一些好看的花苗，夏安石则是挥舞着砍刀，打算先砍一些柴火，却发现自己力气好像是比之前大了点。他立刻找了一个碗口粗细的小树，举起砍刀，用尽全力挥舞下去。我竟然是个大力士了。他欣喜的立刻去找宋佳云，却发现宋佳云正盯着一处仔细看。云妹，怎么了？安石，你看这是不是人参？还真是。云妹，前天我们意外得到昂贵的牛黄，今天又遇到了野山参，你这运气也太好了。是呀。夫妻俩相视一笑，见孩子们没注意他们这边，宋佳云把人参收进了空间仓库里保存，接着就要回去继续挖自己的蔷薇，却被夏安石拉住了胳膊。云妹，我力气变得特别大，你看。哇，厉害！夏安石很快弄了一大捆柴，宋佳云也挖了20几棵野蔷薇。正在这时，不远处的树丛里传出了声响，一只肥硕的兔子唰的一下就窜了过来，直接撞到了宋佳云旁边的树上。这也可以。夏安石力气变大，可以更好的保护家人。宋佳云运气爆棚，可以带着全家发家致富。可没等夫妻俩从欢喜的氛围中平静情绪，五妞那里却突然传来呼喊声，原来是大房家的夏子涵。之前一直不用干活的五侄子，今天被迫也上山来摘野菜。此刻他正在抢夺小五的野菜背篓，而小五正奋力守护着自己的东西。夏子涵双手死死抓着背篓，却在看到三叔拿着砍刀赶过来后，想起了前2天三婶为了保护大妞打断了大哥的腿。三叔，别杀我，别杀我啊！夏子涵那个样子，是不是就叫落荒而逃？对，三妞形容的非常对。小五今天很勇敢，但是下次你遇到危险的时候，无论什么财物都可以舍弃，你是最重要的，明白吗？可是娘不是说我们要勇敢吗？小五看着娘亲认真的眼神，不解问道。宋佳云轻轻抱了抱小五，耐心说：勇敢的前提是保证自己的安全，比如今天如果我们没能及时过来，夏子涵有可能会伤害到你。在娘看来，无论什么东西都没有你们的安全健康重要。那我如果被抢了东西，回去不会被爹娘骂吗？之前爷奶经常因为损失一点东西就责骂他们。当然不会，他们抢了，我们全家去抢回来。人多力量大，咱们小五说的很对。你们也都要记住，无论什么事，你们的安全第一。另一边，夏老太太听完夏子涵的哭诉，想借杀人未遂的罪名勒索夏安石，却被夏老头阻止。夏老头知道现在两家已经断亲撕破脸，仅凭孙子的证词是无效的，事情闹大只会遭到村民的谴责。可他也一直在盘算着如何让夏安石一家回来，毕竟9个人的劳动力和未来7份彩礼，都是滋养夏家老宅的实在利益。你现在就回娘家去，把王婆子带到咱们家来住2天。你是说老三他们一家真的中邪了？不管是不是王婆子都有办法，就算不是，王婆子也有对付他们的阴损招数。行，我现在就去。可夏老太刚一出门，就碰到二孙子夏子睿也刚从屋里走出来，还主动想陪同奶奶出门。原来他一直在窗外偷听，不仅听到三叔并非夏老太亲生的真相，还得知爷爷收养三叔时接受了很多小黄鱼。夏子睿心里滋生了盗取金条的想法。子睿啊，奶去你舅爷家一趟。
奶，我跟你一起去，我给你背包。夏老太太满意的看着自己的二孙子，看着就是长得随她的精明像。奶孙俩就这么一起出门离开。晚上，3道乌黑的身影回到夏家老宅门口。哎呦，我这都累死了，你们急什么？非要大半夜的带着我赶路？老姐姐，晚上来没人能看到，累死我了。明儿我给老姐姐割肉，一定给你好好补补。对我说的话得兑现，不然损福报的。老姐姐放心，放心啊，子睿还不扶着点你王奶奶。夏老太把王婆子安排到夏安石他们原来住的房子。第二天，一屋子人在商量着晚上谁跟王婆子一起去夏安石家。今天必须有咱们家的人跟着，不然王婆子做什么咱们都不知道。可谁都不想和一个神婆去邪乎的韩家大院，更何况夏老三夫妇最近就像中邪了，目前已经打断夏家老宅2个人的腿。过了一会，只有夏子睿站了起来。爷爷，我跟王奶奶去。凌晨2点，整个青山村都处于沉睡中。王婆子在暂住的房间里活动了一下身体，就开始扭起来，嘴里念叨着一些别人听不懂的话。不多时，她身上带着黑气从屋子里走出来，借着月光，所有人都看得清清楚楚的。夏老头眯着浑浊的眼睛，这次若是成了，那他们家的牛马就回来了。就算是夏安石一家不回来，看着那个人的儿子、儿媳、孙女全都吓傻吓疯，他也开心。夏家其他人都下意识往后躲几步，只有夏子睿低头站在门口，没人能看清他的情绪。王奶奶，我扶您过去。子睿是个有大福气的，走吧。夏家人只敢远远地看着，夏子睿也慢慢地被黑气包裹。我们子睿不会有事吧？闭嘴！能有什么事？要是福气被你哭没了，我让老大打死你！此刻，王婆子和夏子睿缓步走在路上。子睿，等会你看到什么都不要说。是，王奶奶。两人一路很快就到了韩烈户家附近，正走着，夏子睿忽然感觉到有什么东西从他的脖子上面划过，他吓得身体一紧。王奶奶，有东西！王婆子正想说点什么，她的脖子上也突然被什么东西轻轻划过，随着唰的一下，王婆子身体也僵在原地。她扶着夏子睿胳膊的手本能的用力，终于她鼓足勇气回头看去。这一嗓子直接把夏安石夫妻俩吵醒了，二人急忙起身，生怕吵到大妞他们几个。夏安石利落的开门出去看外面的状况。韩烈户，我再也不敢了，我以后都不敢算计我三叔一家，求求你饶了我吧，饶了我吧！夏子睿裤裆一热吓尿了，王婆子也是两股战战。老婆子知错了，求鬼大人饶命！老婆子回去之后再不出门害人，求鬼大人饶命啊！两个人磕了好几10个头，把自己都要磕晕了。随着夏安石这边按了一下按钮，白衣鬼唰的一下窜进了树林里，消失不见。好一会，夏子睿和王婆子确定鬼走了，才相互搀扶着往家里跑去。皮上面都是油渍，他却大手一挥全部买下，再去山上摘一些草本植物，接着把它们丢进锅里煮一煮，完事再把白色的布扯开放在盆子里，只要慢慢的把水舀进盆里，油渍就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溶解，能给家人做好几身衣服了，剩下的布还能以原价换给村里人或者卖去黑市，这里外里直接就挣了一大笔。现在棉布的价格是12块钱，红色和花布还要贵个1-2块钱，可宋佳云却以统一价3块钱买下来，而且还不用布票。之前夏老太太想方设法要给大侄子交学费，宋佳云夫妇正好重生到大妞被卖那天，当时就把大侄子夏子轩的腿打断，还和夏家老宅断亲搬出去。没想到去城里添置生活用品时，正巧看到供销社主任正对一批布苦恼不已。想到前世在纺织厂干活时，一个老女工告诉他很多染布和去污的方子，这才用低价买下这些布匹。药水浸泡和洗衣机工作都需要时间，夫妻俩轮流一人看火一人洗澡。完事，夏安石从空间中搬了2个躺椅出来，这个空间仓库是夫妻俩重生回来的金手指，里面不仅有现代的洗衣机、冰箱，还有数不清的精米白面。不仅如此，夏安石的力气还变得特别大，而宋佳云则是运气爆棚。这躺椅还是钱老板的小儿子在过年的时候送给我们的吧？你还记得顾旭那孩子吗？当然记得，就是他教我记账的，那真是个好孩子。他跟咱家四妞一样大，人很聪明，可惜那么好的孩子却死在他20岁那年。听顾老板说，顾旭10岁的时候出过一次车祸，因为送医不及时便落下了病根，医生说他活不到成年。可在顾老板2口小心翼翼的呵护下，顾旭活过了18岁，但美好的生命最后还是定格在了20岁。和那7个白眼狼侄子不同，对我们挺好的。我还记得他喜欢喝奶茶。宋佳云听老伴回忆着可爱的小旭，想起前世自己为了给侄子们每月5000块，在小旭家的纺织厂拼命加班挣钱，是小旭这孩子一直逗他开心。那年小旭14岁，有一次进来跟他撒娇，袁姨，你可以给我买奶茶喝吗？可以呀，小旭，只是你爸妈不是不让你喝太多吗？袁姨，
小旭没有喝那么多呀，今天是周一，小旭是可以喝一杯奶茶的。爸爸妈妈出门谈生意了，忘记给小旭买了。宋佳云看他撒娇的样子十分可爱，当即决定逗逗他。小旭啊，奶茶那么贵，你要亲云姨一口，云姨就能给你买哦。奶茶不贵的哦，云姨，我上次喝的2杯只要9块9哦。这么便宜，哪里买的呀？闲鱼呀，最近点外卖对比了好几个地方，发现闲鱼有很多的省钱神券，奶茶咖啡9块9就能买2杯，吃喝玩乐我先推荐闲鱼。闲鱼这么神奇啊？行，下次我要喝奶茶的话也这么买。想到这，夫妻俩陷入了沉默。他们去参加了顾旭的葬礼时，顾老板和老板娘竟在一夜间白了头。过了一会，夫妻俩腾的一下从躺椅上跳了起来，像是同时想到了什么。今年四妞10岁，顾旭也10岁。顾旭是今年出的车祸，我记得老板娘说是7月中旬，也就是最近几天。咱们不能看着那么好的孩子再出事。明天咱们还不用上工，咱们干脆直接去市里。想去市里还得到大队不开介绍信。夏安石连夜就找到大队长，路上他已经想好了理由，只要说在山上采到了草药，想去城里出手给医药公司，而市里的价格又比县里好，要是能摸清楚市里面的路子，对青山村的人来说也是好事。大队长知道夏安石能干，自然就大笔一挥同意了。你好好过日子，要是市里面的药材公司收草药啥的，你们走熟了，能带着村里人就带带。谢谢叔。第二天一大早，夏安石收拾一下背起背篓，带上之前宋佳云靠好运得到的人参。宋佳云则轻轻推开大妞的房门。娘，怎么了？我和你爹要出门去市里一趟，你过来拴一下大门，谁来都不要开门，你就带着妹妹们在家里。好的，娘，你放心，我会好好照顾妹妹们的。别舍不得吃肉和干饭，咱们家粮食够，我和你爹回来还会买。你拴好门回去再睡一会。夫妻俩坐上开往城里的车，一路上宋佳云还在担心见到顾老板夫妇后怎么才能让他们相信自己的话。车子很快就开到终点站，夏安石一手拎着2个背篓，一手扶着宋佳云起身，却听到身后传来一个乐呵呵的声音：夫妻俩真是恩爱啊！呵呵，我媳妇跟我吃了不少苦，对她好是应该的。这话说得不错，你这后生是个好的。您老慢点下车。夏安石怎么也想不到，眼前的老太太后面跟自己的人参还有交集。夫妻俩很快来到了顾老板家附近，商量起要怎么跟他们说比较合适。毕竟重生的是太过诡异，这是不能告诉任何人的。现在他们还是顾主任和张处长，咱俩咋说？咱们暗示吧，等会看到他们去上班，咱们就从他身边经过，我们就谈论有个亲戚家的孩子被车子撞了，当时一点外伤没有，晚上就死了。也只有这个办法最好了，还要说这种车祸没有外伤的才最可怕，没外伤就是内伤，内脏受伤会要命。他们觉得心理暗示可以，只要有个印象，以顾家夫妻爱孩子的程度，到时候自家孩子真出事一定会及时送医院，说不定真能避免落下病根救孩子一命。夫妻俩商量好就开始找顾老板夫妇的身影，突然瞧见一个小家伙正要帮一个老奶奶捡被风吹跑的粮票。就在这时，一辆车飞快地冲了过来，一瞬间，夏安石赶紧扔下背篓冲了过去。他那一刹那的爆发力简直惊人，在路人的惊呼声中，夏安石就那么抱住了小家伙，两人一个翻滚，一起滚到了路边。夏安石还用胳膊护着孩子的头。安石，旭旭，谢谢你同志。没事，就是皮外伤。夏安石的胳膊确实就是皮外伤，不需要住院，只是所有的事情都发生在瞬间。夏安石没想到，眼前女人就是他们前世的老板娘张巧月，救下来的旭旭就是顾旭。谢谢叔叔，妈。旭旭，你吓死妈妈了。对不起，妈妈，我不是故意的。顾嫂子，没事了，你快看看人家救人的同志，胳膊在流血呢。对不起，是我没有看见小孩子，我送受伤的同志去医院，所有的费用都由我们承担。张巧月心头正冒着火，可她也瞧见是自家孩子冷不丁的冲过去。抱歉，是我们着急了。我不该跑过去捡东西，我是帮。顾旭一边说话，一边在人群里东张西望，却怎么也找不到赵阿婆。这时车后座上坐着的穿军装男人也下了车。抱歉，我这边还有点急事要处理，只能留下我的司机，希望各位见谅。先送受伤的同志去医院处理一下伤口，再检查一下身体。一行人呼呼啦啦把夏安石送去了医院。从医生那里得知夏安石没有伤筋动骨，不需要住院后，所有人才松了口气。下一秒，张巧月就看到顾长安急匆匆跑进来，顿时眼泪差点又掉下来。旭旭呢？爸爸，我没事，是安石叔叔救了我。安石同志，谢谢。顾同志，别，伤者先别动。安石同志，你先处理伤口。好，就是刚好碰见了。
谁瞧见都不会袖手旁观的。顾同志不用太在意。听夏安石这么说，顾长安在心里暗自给他点了个赞。能有如此心胸大义之人，一定要交这个朋友。很快，顾长安便和司机处理好后续事宜。夏安石夫妇以为完成了此行的目的，可以先去卖人参了，没想到直接被顾长安和张巧月拉回了家里。叔叔、婶子，你们快坐下。谢谢你，婶子，我叫顾旭，您喊我小旭就行。宋佳云眼眶一烫，前世初次见面的时候，顾旭也是这样做的自我介绍。叔叔、婶子，你们吃点心。谢谢小旭。妹子，我看你真是越来越投缘，以后咱们两家就当亲戚处着。月姐，我也很喜欢你。一旁的顾长安和夏安石两个人也相谈甚欢，他们的名字里都有安。顾长安觉得这是个大缘分，夏安石估算着时间，现在还得抓紧卖掉人参回家守护女儿们。顾大哥，我和云妹还有事要忙，你和嫂子也要去上班，我们就先走了。不行不行，这再过一会就要吃午饭了，你们必须在家里吃饭。安石啊，你们要办什么事，看我能不能帮上一把，咱们快点办完事回来吃饭，吃完饭我开车送你们回家。夫妻俩本想进城卖人参，结果却随手救了主任的儿子。于是顾主任为了报答夫妻俩，立即帮他们找了个人参买家。哟，长安啊，这位顾长安口中的隋伯伯是之前废品站的看门老爷子。你俩怎么来了？这咋还受伤了？小姑娘呢？老爷子立刻往两个人身后看去，没看到小七，略有些失望。出了点小状况，小七在家。夏维安没想到要买人参的主家是这位老爷子。隋伯伯，你跟安石和弟妹认识？有过一面之缘，你们也认识。咱们进去说。进来吧，来，旭旭到爷爷这来。隋爷爷好，安石叔叔是救我受伤的哦。顾旭把夏安石救自己的事说了一遍。这后生人还怪好的。一行人进了客厅，一位头发花白的老太太戴着眼镜正在看东西。姑奶奶，您也在？旭旭呀，好久不见，长高了。隋姑姑好。长安啊，来坐。是你们两个呀？夏安石和宋佳云对视了一眼，都感慨世界还真是小。这位老太太就是早晨在客车上跟他们搭话的老太太。您好，姐，你也见过他们？就是我跟你说的在客车上遇到的恩爱小夫妻。咱们还是挺有缘分的。他们家那个小闺女，就是我跟你说的特别有天赋的娃娃。老太太看向夏安石和宋佳云的目光更温和了几分。隋伯伯和隋姑姑跟安石夫妻俩还真是挺有缘分，我今天带他们过来，也是给隋伯伯帮忙来了。哦，帮我啥忙？安石兄弟和弟妹在山上挖到了人参，100年以上年份的。真的？安石是吧？快给我看看。你放心，只要年份够，价格保证让你满意。夏安石放下背篓，小心地把人参拿出来放在桌子上。隋老爷子小心翼翼地打开，老太太也走过去，二人同时呼吸一紧。挖的真是完整啊，一根须子都没断。安石啊，你是个有本事的。运气好而已。你谦虚了，谁能运气好到这种程度？你是有实力的。你们吃饭了吗？还没呢，早上匆匆出来，肚子确实有点饿了。那正好，现在要去给患者打个电话，刚好我准备了一些吃的，你们先吃着。哦，老爷子，你准备了什么吃的？你跟我来就知道了。夏安石夫妇跟着老爷子来到堂屋，桌上满满当当摆放着各种吃食。怎么这么多吃的？你这是从哪弄的？这不是早上路过商店就买了一点。这样啊，这炸鸡真香，不便宜吧？不贵的。最近我发现闲鱼有很多的省钱神券，奶茶咖啡9块9居然能买2杯，真的特别省。吃喝玩乐推荐闲鱼，闲鱼真的太神奇了。是吗？那等会我也去试一试。吃饱喝足后，老爷子也打完电话回来，他拿起人参又仔细看了一眼，年份上看最少有150年。顾长安都震惊了，他心里替夏安石两口子高兴。夏安石和宋佳云眸子里闪过惊喜的光。隋爷爷，年份这么高的人参是不是很值钱？当然了，这种年份的人参可遇不可求。你安石叔叔和婶子了不起。安石，这颗人参我给你3000块钱。3000块远超过夏安石和宋佳云的预计，药材公司的话最多也不会超过2000。谢谢老爷子。我叫隋承霄，我姐姐隋望舒。你们跟长安的关系不错，就随他们称呼我们，喊我一声隋伯伯，称呼我姐隋姑姑。你想收人家女儿做徒弟，又让人家喊你伯伯，辈分错了。别说，还真别说，辈分还真是个问题。安石，那你还是喊我一声隋老哥。宋佳云抿唇轻笑，我叫夏安石，我妻子宋佳云。夏安石莫名有点小尴尬，但这声老哥
他还真是喊不出口。隋伯伯，你这样，我和安石兄弟都不知道要怎么称呼了。没事，咱们各论各的。安石，你看长安跟我们是熟人，知根知底的，我们隋家那也算是数得上的医学世家，风骨清流。你把小七交给我，你放心，我保证把孩子给你交出来。我这还有几个不成器的徒弟，也都能照应着小师妹。你管省市领导和首都医院的院长叫不成器？老爷子，孩子的事，我上次就已经表明了态度。小七还小，以后他想学什么，走哪条路，都由他自己决定。隋承霄叹了一口气，安石，你看这样行不行？先让小七跟我们接触一下，如果小七对我们教的东西感兴趣，咱们再谈拜师的事。学医学古玩鉴定都是越早启蒙越好，要是孩子跟我们接触下来没有兴趣，那我们也不强求。夏安石和宋佳云交换了一下目光，宋佳云轻轻的点了点头。隋家姐弟已经拿出了最大的诚意，他们对小七的看重，对小七而言又何尝不是一个天大的机缘？若是小七没兴趣，也不损失什么。好，就按隋姑姑说的来。隋王叔一直在观察夏安石，见他在宋佳云点头后才答应，知道他对妻子是真心尊重，心里对他的印象分又提高了些。太好了，等我忙完，我就上你们家住2天，随时欢迎您过去。隋爷爷，您到时候带上我哦。行，到时候咱爷俩一起去。隋承霄笑得欢乐，今天的心情真是太好了，买到100年份的人参许伯就有救了，他还得到了可以跟自己宝贝徒弟接触的机会。我先去把钱给你们拿上，这钱不少，你们回去的时候小心些。谢谢，我们会的。我这还有一些票，你看看有没有能用上的，一并给你。隋承霄拿出3000块钱和1沓票，夏安石和宋佳云现在缺票子，二人也没矫情，要了自行车票、缝纫机票、布票、鞋票这些都拿了。隋哥，叫我哥，我还年轻。隋承霄大声说道，他必须把自己和夏安石的辈分拉平。安石兄弟，你就听隋伯伯的话，咱们各论各的。我算是看出来了，隋伯伯是真心喜欢你家小七。好，那我就喊声隋老哥。好，就该这样。你们跟长安怎么相处是你们的事，咱们呢，先把辈分安排好。万一，我说万一啊，我那小徒弟要是对我教的东西感兴趣呢？好，隋老哥，这些票据我要着，钱就不能收3000了。我们咋不能收？必须收3000。这些票据本来我也用不上，你们能用上正好。要是你们觉得不好意思，等我去你们家住的时候，多给我弄点好吃的，算是我的伙食费了。总觉得自己在占人家便宜。安石，听隋伯伯的。那我确知不恭了。夏安石把钱票整理好，交给宋佳云。宋佳云接过，塞进了口袋实际空间里。那我们就不耽误隋老哥和隋大姐了。好，等我忙完去找你们。隋爷爷，姑奶奶，我们走了。隋承霄和隋望舒笑着挥挥手，有了100年人参，他们就不用去首都了。但他不知道，这次没有去首都，他和大姐都捡回一条命。顾长安一行人很快回到了家里。嫂子，破费了。夏安石有些感动地说道。前世顾长安和张巧月就经常借着聚餐的名头，给他们夫妻改善伙食。安石、佳云，快坐，都是自家人，别客气。